说实话，您不知道，哎，这个费了多大功夫从媒体手上截下来的，要不是看在朋友的份上，就这种演艺圈的破事儿，我根本就不想管。您说您这男一号，就因为这个火了，您这么多年的栽培，不就都全都白费了吗？怎么回事？你这是在要挟我？哪儿敢呀！开玩笑，我是您忠实粉丝啊，我做梦都想投资您这电影，这个只是我表达诚意的小小的礼物。礼物？那你这份礼物可真够厚的。不客气。戴总，为什么我负责的I3项目资金突然终止了？你必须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邵总别激动啊，公司目前的流动资金呢，照之前是有所好转，但是目前账目上的资金还不足以同时支撑I3和时尚美有圈。那所以就停掉我的I3吗？是我决定的。时尚美有圈是 Alice 今年最重要的项目，所以一定要保证资金充足，其他的任何项目都要为它让路。再说了 ，Alice 和 Lazy 在做竞争，这次的成败有多关键，应该不用我再提醒了吧？怕就怕大家空忙一场。邵副总，我再说一次，沈总这么做是为了公司整体利益和发展，同时应对施恩在市场上对我们的打击，你明白吗？钱总，我这才是为公司利益着想。现在所有的项目都在为电影让步，万一电影拿不下来呢？这个损失谁来付 ？Alice 参投时尚美有圈的发布会，明天中午会在希尔顿酒店召开。戴维，参投的资金准备充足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过账。干什么呢？慌慌张张的跑进来，没看见在开会吗？邵总，我怎么了？沈总，刚收到时尚美有圈的剧组发来传真，说签约发布会延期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. 人怎么了？哥，你去哪儿？卢总，这些就是咱们的新锐设计师为电影《时尚美有圈》所量身定造的一些款式。他们是根据这部电影的内容还有主创们的气质来量身定做的。您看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就发给剧组了。你现在有空吗？那我先去忙了。坐，这样干嘛？要喝点什么？安景辉突然把签约时间推迟了，现在连电话也打不通。他做事情一向都很讲诚信的，这不像是他的行事风格。难道是出了什么事情吗？我现在要去找他的话，恐怕也问不出什么结果。我看这件事还是要你出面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我的导演和美术都进行了比较，他们一致认为施恩的风格更适合我这个电影，所以我可能没办法跟你签合约了。施恩，经纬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啊？咱们俩是好兄弟吧？把事情说出来，我帮你解决。那好，
我们回到合作本身，我手底下的设计师已经针对电影做出了一些新的设计，今天刚刚完成。你要不要拿给导演和美术看一看？还有，沈一恩也跟我说了，他那边的设计师也根据时尚没有圈。好了，别说了。公司已经决定了跟施恩合作。咱俩这么多年的兄弟啊，我得提醒你，施恩在这个行业里的口碑那是人尽皆知的。我想在这之前你也了解过，而且他们的资金实力也很一般。你花了那么多年的心血来做这样的一个作品，难道就跟施恩合作？你别看我是个制片人，挺风光的。但这件事儿我真的说了不算，投资方决定的。吴准，咱们是好兄弟，你了解我的。这件事儿，拜托你帮我跟沈一恩打个招呼。事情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，真的不是我希望看到的。改天找个机会，我一定当面跟他解释。这次我欠你的。安锦辉怎么说？谢谢。欲言又止，含糊其辞。不过还好，总算是透露了一个消息。他不会是要跟施恩合作吧？是的。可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不是一个轻易改变主意的人。论实力、财力、人力、物力，施恩都不应该是首选。Alice 和 Lazy 哪一个都比施恩有绝对的优势。况且施恩的名声那么差，安景辉一定权衡过利与弊。可现实就是，安锦辉已经决定跟孙彼得合作了。他一直推说是导演组和美术组的主意。导演组还可以理解，美术组我不太了解情况。我觉得这其中一定有隐情，虽然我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我敢肯定的是，这一定不是他的本意。既然你跟他是好朋友，为什么不问明白啊？就因为我们是好朋友，所以我才不能问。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不能说的秘密，你我都一样。如果他想说，他自然会告诉你。不过你放心，不管通过什么样的方式、什么样的方法，我一定会查到背后的真相。如果是要说查娱乐圈的这些八卦的话，有一个人比你更合适。确实，他比我合适。进。你找我？坐。这是时尚没有圈的所有演职人员，公开的、被压的，全在这儿了。哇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！那当然了，要不然我们针锋上能在业界有这么高的位置啊？
时尚圈、娱乐圈通吃，没这点本事哪能行啊？那该不会也有叶？拿回去看看你就知道了。这么好，真的假的？这些照片就是你的转正考核。明天上班告诉我里边的问题。听清楚了吗？啊什么？怕了？想要在杂志社立足，首先培养自己的观察能力。不是啊，我不是还有2个钟头就下班了吗？如果你想按时上下班，你现在就可以换工作了。OK？ 是。对，好。不过拜托，就一次，怎么样？查到了，兄弟请你吃大餐。拜托，就一个出行记录这么难查啊？好啊，好，好，说定喽。看得太入神了吧？放心吧，戒指是不会自己长腿跑掉的。可人啊，是有可能会跑掉的。我有种感觉，这个戒指啊，可能再也送不出去了。怎么，想放弃啦？那送给我呗。谁说我要放弃了？就知道你是这种反应，看把你吓的。最近，他跟陆准走得越来越近了。你会不会觉得？你就放心吧，以我对老大的了解呀，他是不可能对一个刚认识没几天的人就动心的。和陆准比起来，你还是很有优势的。真的吗？你就对自己这么点信心都没有吗？除了叶齐磊啊，我觉得你可以打败任何男人，任何人都没有办法和一个去世的人相比。总编好。总编好。早啊，你的早餐 ，Friends Cafe 的虾仁牛油果三明治，还有热美式。你给我到办公室来。去你办公室干嘛？哎，你早餐还没拿哎。现在越来越厉害了啊！我的话根本不放在心上了。我怎么就变坏了？我交代你的工作，你连做都没有做，还买早餐来贿赂我。什么啊！我买早餐给你，是看你经常不吃早饭，很伤身体的。而且你交代的工作，我又不是碰都没有碰。你碰了什么了呀？我都看到了，这4摞照片摆在你桌子上，原封不动啊！那是因为我下班之前就全部都做完了啊。现在离上班时间不是还有5分钟的吗？你2个小时就查完了，你蒙谁呢？不用加班熬夜啊？虽然量是有1点多了，但是又不至于要熬夜。好啊，你倒是跟我讲讲，你查到什么了？那一摞的第24张照片，还有这里的第17张。算了，我来吧。
这个人是谁？时尚没有圈的男1号啊。这个呢？不知道。不知道了吧？法国18线女模 Lucy。所以呢？这么明显，你还没看出来这2个人在眉来眼去啊？就凭这2张？这2张照片分明是在同一个时间、地点、光线2台不同摄影机所拍摄的。你分开看自然没什么，合起来看，Ben 看的人一定是 Lucy， 而 Lucy 看的人也一定是 Ben。好啊，那又能证明什么呢？喏，这是这1年来 Ben 跟 Lucy 的出行记录。你连这个都能搞到啊？你记不记得昨天我快下班的时候一直在打电话？从你给我的这些资料，我拜托了几个朋友，这是他们整理出来给我的。这1年来 ，Ben 跟 Lucy 搭乘同一班航班的次数高达27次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他们2个在搞地下钱 ？Bingo！ 准确的说是 Ben 在搞婚外情。Ben 是安景辉砸了好多钱捧出来的艺人啊。如果有人拿这事儿威胁他，那他肯定会妥协的。没错，因为这个代价太大了。恭喜你，你试用期过了。就这么简单。那放心，工资会按正式员工给你。我不在意什么工资，我是说你还有没有什么事情要吩咐我去做的？暂时没有了。拜拜。你确定啊？当然了，这个是时尚没有圈的男1号，旁边是他的小3儿，他有婚外恋，错不了。所以说，孙彼得就是拿这一点来威胁安景辉的。不然呢？这安景辉又不傻，这明摆着你们公司比施恩更有竞争力啊！再说像他这种地位的人，临时变卦又推迟签约发布会，没有一点猛料，谁丢得起这个人啊？以后还想不想在这个圈里混了？如果是这个男1号的话，换一个不就好了？换一个？哎，你说的太简单了。这男1号是安景辉花多少钱砸出来的？这丑闻一爆，他就完了。这安景辉的损失得多大呀？所以说他还要保护他呗。不管这孙彼得是不是拿这一点威胁安景辉的，你倒可以利用一下这个丑闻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跟他还有什么两样啊？难道安景辉就这样被孙彼得牵着鼻子走？有第1次就会有第2次。安景辉，喂，你好，我现在有空。好，一会儿见。这料有点猛啊！你说这是不是就是孙彼得威胁安景辉的把柄啊？安景辉一会儿约我见面，我想试探他一下，你要不要和我一起？毕竟我们是兄弟，这种事我在场，你们不方便谈。好吧。点错了。你好。单小姐，安总，请坐吧。咖啡。冰水，谢谢。好的，请稍等。我想，我欠你一句对不起。如果你是因为推迟发布会的事情跟我说对不起，我想这并不重要。但是，如果我说是因为我想放弃跟 Alice 的合作呢？那我接受，
也表示理解。喜请慢用。我相信安总不是一个轻易被人威胁的人。沈小姐，你这样说是什么意思？这世上没有永远的秘密 ，Ben 的事情迟早会有人知道的。与其让别人牵着鼻子走，不如自己主动出击，换掉时尚没有圈的男一号。换掉他，说的容易。这件事可不是换掉一个杯子那么简单。你知道在奔身上我投入了多少钱？从签约到包装，我投入了至少5000万。换掉他，我的损失谁来承担？那是Ben他自己做的不对，自毁前途。像他这样品行的艺人，也长久不了的。沈小姐，我想你误会了。我这样说并不是因为奔身上有任何问题，而且我没有也不会让任何人去威胁我。我之所以会推迟发布会，是因为我想更好地考虑一下我接下来的合作伙伴。到现在为止，我并没有决定要跟谁合作。既然安总都这么说了，那我也希望你能好好的考虑一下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认为施恩绝对不是那个最好的合作对象。好棋啊，大局观很重。华老师又取笑我了，我不懂围棋的。棋艺是可以通过学习提高的，可是我最欣赏的是你的棋品。从你的落子、布局，可以感受到一股正气，这才是最难能可贵的。这些都是老师教我的。为人做事最重要的就是问心无愧。最近投资电影的事，是不是有点不顺利啊？本来现在已经谈得差不多了，但最近又出了一些问题。你看这局棋，表面上看，黑白子交错在一块儿，我手上的这颗棋子，无论放在哪儿，都可以解决一些问题，但是又会带来新的问题。这世间各种事情也就是这样，我相信你一定会用你的智慧解决所有问题的，绝不会妥协。要是代价很大呢？您这是为了填自己一口气，不是丢了这几目吗？如果是这样呢？我懂了。弃子取势，所谓以退为进，大致就是这个道理。那听你这么说，我们之前的分析都是对的。施米德就是掌握了 Ben 的丑闻，然后去要挟安景辉，对吗？但在我看来，安景辉并不那么甘心被孙彼得威胁。有第一回就会有第二回。
安景辉并不傻，所以他一直拖延时间，没有跟施恩签合同，就是在想对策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们还有机会。还没吃饭呢吧？要不然在我这儿简单吃一口，我们也顺便聊一聊，如何让安景辉回心转意。也好。啊，我跟你努力了那么半天，没想到到最后，让孙彼得钻了个空子。既然孙彼得那么想要时尚没有圈，那就让给他好了。之前施恩因为赔偿款的问题，出现了资金缺口。如果一旦让他接手这个项目，就会转世，那再想收购的话可就难喽。我怎么突然觉得你这个笑容似乎很有含义呢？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？你说的没错，按照现在的情况来看，我们确实处在一个不利的位置。不过就像你说的，诗人的账面原本就不是很好看。棋谱上有一招叫做弃子取势，也就是说放弃眼前的一些小的利益，为的就是赢取将来大的势头。刮目相看啊！没想到，这么一个时尚的女性也如此的懂得下棋。我该怎么样的奔跑，才能追上你的步伐？你就别在这儿说风凉话了，还是好好想想怎么把这步棋给下好吧。要想下好这步棋，是不是还缺少一个人？看来你的智商也不低嘛。你说我什么人没见过？我真没见过跟钱过不去。这安景辉脑子里边在想什么呀？那假清高。像他这么有头有脸的人，也不能你一威胁就乖乖听话吧？那我怎么办？我真的把那视频给他爆出去啊？他是个聪明人，迟早是要低头的。讲。孙总，安景辉先生在前台要见您。赶紧请进来，赶紧。好的。孙总，安先生来了。孙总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说我还去酒店找安大制片人？难怪找不到了，人家喜欢自己亲自上门拜访嘛，是不是？哎，请坐。我看坐就不必了。你一直说对我们《时尚没有圈》这个电影非常有兴趣，但如果你现在还想参投的话，这是合约，签了。不着急啊。那个，这是我们公司的那个设计总监，莫雪。幸会。幸会。那我们电影的服装设计就全拜托您了。义不容辞。哎呀，安总真的是爽快人啊，合约都拟好带上来了。虽然咱们刚开始并不是那么愉快，但现在既然是合作方，那就是一条船上的。必须的，我特别喜欢跟安总跟这么爽快的人合作。哎呀，我这算不算是冲出时尚圈了吧？你别忘了，时尚没有圈。
真会开玩笑啊！安总，等《时尚没有圈》电影上映了，我组织全公司的人，每个人交一篇5万字的观后感。好了，孙总，既然合约已经签完了，那你答应过我的事情，千万别忘。我现在自己也算是电影投资人了，但以后倒了对我没有任何好处，放心啊。但愿如此。那好，我告辞了。好，合作愉快。慢走哈。小默默，我别的不服你，我就服你一点，你看东西你透彻你。这安景怎么会跟你说的一模一样啊？是你精力不足。啊，是。哎呦，这合同总算是到手喽，累死我了这2天。合同都签了，怎么还愁起来了？合同是签了呀，但是一亿资金啊，安景辉一共就给3天，公司的账上面现在不太好弄。有了这个，你还怕找不到钱吗？下一位。到你结账了。你有会员卡吗？没有。欢迎光临，请问有会员卡吗？没有。刚刚那个女孩一看就是本的粉丝，看杂志都看得入迷了。一看见那个人就心烦。这年头不喜欢本的人还真是少啊，我妈都是她粉丝。一共50，请问怎么支付？刷卡，谢谢。好。请输入密码。不好意思，美女，你这张卡好像用不了。不可能啊，你再试试吧。对不起，还是不行。收你50，欢迎再度光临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请问有会员卡吗？您好，请问我的信用卡为什么刷不了了？胡小姐您好，您尾号9567的信用卡已经逾期10天没有还款了，只要您抓紧时间还款，就可以恢复使用了。我这张卡不是绑定账户吗？每个月自动还款的呀。很抱歉，胡小姐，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您不妨去查一下您的账户余额吧。好吧，谢谢。再见。妈，你干嘛呢？怎么这么久才接我电话？闺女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正忙着呢啊。你又在忙什么？我的卡。你们都专业一点。哦，女儿，不是，我正在搬家呢。挂机了，回头再说啊，再见。哎，你等等妈，我。沈总早，沈总早，早。今天这么早上班啊？怎么了？哦，我怕你心情不好，我得当第一个安慰你的人。啊，心情不好啊？为什么？时尚没有圈要开机了，消息已经公布了。你觉得我会因为这种事情影响心情吗？况且这件事情或许还有下文呢。你又有办法了？像孙彼得这种喜欢在背地里做小动作的人，迟早会有人知道的。好吧，既然你没事，
那我先走了。我真走了。真的。邵总好。进来。赵总，I3重新启动，合批的项目预算书。因为时尚没有圈成了我的 I3，可现在呢，电影已经开拍了 ，Alice 连施恩都争不过。商业竞争嘛，总有一些不确定因素。再说重启 I3就是沈总的决定，那是他给自己找个台阶下罢了。你说他为什么非要投资拍电影呢？弄得咱们整间公司都跟着灰头土脸的。参投电影这个决议呢，也是沈总为了 Alice 能够拓展推广渠道，提升公司在行业内的地位，增加公司的利润。毕竟安锦辉的市场号召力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可结果呢 ，Alice out。我现在真的越来越质疑沈怡恩的工作能力了。你说，自从他由法国回来以后，出了多少乌龙了？就连董事会也对他越来越不满了。董事会对沈总是会有些非议，但是对他的领导和工作能力还是认可的。认可？要不是有霍董护着他，恐怕他连 CEO 的位子也……邵总，我一直坚信沈总会带领 Alice 越来越好。戴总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向着沈怡恩，但是你也要搞清楚状况，到底谁才是真正对这家公司好的人，不要到时候……谢谢邵总提醒，这事情都告一段落，你就不要为这个事情再伤神了。我们现在好好的把 I3项目做好。说吧，今天又是什么花样？法式香煎小羊排，搭配田园绿色蔬菜浓汤。你呀，天天一套一套的。这是一个优秀助理的职责。你很优秀，行了吧？那这顿晚饭可以换来一个提问的机会吗？说吧。你和 Alice 的沈总是好朋友，时尚没有圈这个案子被施恩牵走了，你为什么不利用 Ben 的事情打击施恩，反而还替他们的开机做了宣传？芷梅现在情况很不好，你是知道的。更何况她出轨的事儿，我们只是猜疑，没有实质证据。如果这事儿给爆出去了，吃瓜群众会怎么说我们？会说我们捕风捉影。你要实质证据是吧？这总算是实质证据了吧 ？Ben 的老婆有极强的购物欲，一年到头就是出去国外 shopping。可恰好他每次出国的时候 ，Lucy 都会来上海。这里一边是 Ben 的老婆出国的时间，一边是 Lucy 来上海的时间。还有，这150米的距离，一边是 Ben 家，一边是 Lucy 的酒店。这样总不算是捕风捉影了吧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就这样啊？对啊。喂，我跟你说了半天，你还是不打算曝光啊？你是老板还是我是老板？这些你都自己吃了吧，我要去约会了，拜。